请问我们要用华语还是要用台语？华语。华语哈 ，OK。来，今天我们要讲以色列历史，开场白还是一句话：基督徒一辈子一定要去以色列一次，基督徒一世人一定要去以色列一拜。咱做基督徒几十年，圣经有人读几拜，但是你若去过回来，你就读到有。哦，一句话，好，这是伫古代基督徒吼，有啥物？好多啥物？来，这是一个古代基督徒吼，你有发现无？这是啥物件？欧洲这边呢，亚洲，其他呢，非洲，中啥物件？以色列。所以以色列这个人啊，以色列你就知道，它是在欧亚非三个交界的地方。啊、哦，所以为什么这么重要？为什么我们需要去一趟？哈、哦，为什么上帝会选以色列当选民？啊、哦，其实看这个图就知道了哈、哦。那这个是我们这次要去的行程。我们从这边进来以后，先到上面加利利海附近，然后下来到死海附近，然后转过弯到比特拉，到死海过去埃及。啊、哦，那这个地方因为都是旷野，所以我们不想下去这边的哈、哦，所以就。走一趟这个地方，好，这个就是以色列，跟台湾很像啊，但是呢，它只有台湾的三分之二啊，只有台湾的三分之二，那它的人口呢，台湾的三分之一啊，就是以色列人大概知道，它跟台湾有点像，它的地那个只有我们台湾的三分之二大啊，人口是三分之一。好，这是上礼拜我们讲的，我们简单一下。以色列地理，它的我们可以看到它的这个山地平原啊、河海啊、旷野啊，这我们简单介绍一下。它的山地跟平原呢，它从东边约旦河的右边开始一直看过来的话，就是这样子啊。这边加利利海、约旦河、死海，这个一定要记住，这个就是以色列的东边的界限。这边西边就是地中海，中间就是以色列。地中海、约旦河。死海，那这边就是高地，然后就掉到这个死海跟那个约旦的这个地下去地谷，然后再高起来，再地下去，然后地中海啊，来，这就是这样子啊。我这边约旦河东边，然后掉到这边是六七八九百公尺高的地方，掉到海平面下三百公尺，然后再又高起来，然后再平原在地中海。这是切面图啊，好，那它的河跟海呢？我们有看到，在这边你去以色列，你会看到地中海，会看到加利利海、会死海、红海这些哈、哦，就是这个，这是以色列啊、哦，记得加利利海、约旦河、死海，这个就是以色列。但是这边是地中海、加利利湖、死海、红海啊。那接下去呢？旷野，我们。那个圣经有提到这么多旷野哈，苏尔旷野、新的旷野、西南旷野，就是这几个旷野，西南半岛上面很多旷野这个地方。好，那它的山有很多山，但这个都不太重要哈，我们跳过去了。那我们讲，因为这个以色列啊，它在三个欧亚非交界的地方，所以你会发现什么？它有亚洲的骆驼，有非洲的狮子象，还有欧洲的候鸟。这是很特殊的一个地方哈、哦。好，那今天开始我们要讲以色列的历史哈、哦。来，我们要讲历史之前，我们先讲它现代国情哈、哦，因为它的地方欧亚非交界的地方，那它的旁边就是这些啊、哦，旁边怎么看呢？的地方，这个就是以色列，以色列，这边是黎巴嫩，这边是叙利亚，这边是约旦，这边是西南半岛，这边是埃及。它就在这个地方，啊，这是地中海，啊，这是旁边大家可以知道它的地理位置啊。它的人口呢，犹太人占三分之二，四分之三。那其他的阿拉伯人呢，四分之一，啊，这些。那它的宗教呢，80%几的人是信犹太教，啊，回教有14%，基督教有2%，现在好像回教稍微多一点点啊，大概就是这样。基督教只有2%。那这个地方
这个圣地，我们刚讲以色列啊，这个我们刚统称为圣地啊，这圣地有很多的名称啊。那很早以前在城邦时代的时候呢，它叫做什么？叫做迦南地，对不对？后来呢，到以色列南北国的时候叫做什么？以色列，这是以色列。但是后来呢，就被改了，在希腊时代呢，被改成基利叙利亚啊。到罗马时代呢，叫做什么？巴勒斯坦。现在呢，又叫做什么？以色列啊。这是你们会看到很多名称，不管是迦南，不管是巴勒斯坦，不管是以色列，就是我们要去以色列啊。好，那我们把这个外面那个后面我那个讲义啊，上面我有把那个。我们把这个历史把它分成四个年代啊，我们一个一个就这些从史前开始讲到现在，以色列复国有14个时代啊。第一个史前时代到主前三千年以前，更早这一段时间啊，主前三千年就是西元前三千年，就是离我们现在5000年了啊的之前这一段，就是第一个啊。在文字出现以前，我们就叫史前时代哈。这个时候呢，就是说一万年前已经在加密山的地方有一个洞穴，啊，叫做马格拉河谷一个洞穴，已经有发现有人在那个地方住，这个地方，啊，这是在加密山那个地方哈，已经有看到这些文化在那个地方啊，这是最早一万年前哦。接着呢，到8000年前的时候。已经在耶利哥发现也有人住过，那这个耶利哥我们会去，而且这个耶利哥呢，我已经讲过了，现在考古学在这边发现非常非常重要的东西，因为耶利哥他已经发现23层，一层两层三层四层，就是以前住过的人，上面又被泥沙盖住，他们又在上面建，然后上面盖住又建，已经23层啊，已经8000年就有人在耶利哥住了哈，那时候，所以现在你去耶利哥，你会发现这些东西，看到城墙啊，看到一些那个圆形的东西啊，这大概都是公元前5000年、3000年到5000年，就离现在5000年到8000年前的东西哈。它有一个圆塔，所以现在去就看到这个东西，这是以前离我们现在8000年前的东西哈，就是耶利哥。那他们那时候啊，会把这个死人啊放在房子的下面啊，用石膏给它高起来，是在一定摆啊，要给它做敬拜啊。所以在这地方可以看到，这段时间叫做史前时间。接下去呢，从主前三千年，就是离我们在5000年了啊，开始就算到主前1300，就是离我们现在3000多年这段时间，我们叫做城邦时代啊。这个时候呢，因为那个还没有，那个文字开始以后，以色列一直都是属于城邦，还没有国家哈。这是从什么时候呢？就从这个地方，主前三千年，一直到主前1300年，这段时间刚好是什么时候呢？就是从这里开始，亚伯拉罕主前2200年出现，从乌尔开始，亚伯拉罕、以撒、雅各、约瑟，一直到什么？到摩西，到约书亚，到四世纪的前面这段，这段整个都属于城邦时期这一段啊。这段呢就是讲这个时代哈、啊。那用这个图来讲就最简单的哈、啊。从乌尔这个地方，摩西从这边出来，哎，那个亚伯兰从这边出来，然后从绕过两河流域这样过来到以色列。到迦南地，那时候叫迦南地，然后后来就到埃及去。这一段时间呢，就是400年。然后他们在埃及呢，又400年。然后就从埃及出来，出埃及，来到约旦河东边，这是40年。然后呢，约书亚就带他们进去了，用7年进去南征北伐。然后呢，四世时代350年哈。这个，那这一段时间。就是到四世时代的前面啊，这一段就叫做城邦时期啊。接下去呢，以色列他们那些四世的时候，他们就跟上帝叫一个国王，对不对？所以上帝给他第一个国王是谁？扫罗下去呢？大卫下去呢？所罗门下去呢？就分裂的啊，就这段时间就叫做
亡国时期哈、啊，就是从这里开始，从主前一千三一直开始到这边，扫罗、大卫、所罗门，然后分裂，分裂到北国灭亡之前740年，这边这一段722年北国就灭亡了哈、啊，这一段时期叫做亡国的时期啊，放大一点来看就是这样子哈、啊，扫罗、大卫、所罗门哈、啊，就是他们主前930年就分裂了。就是你们要记得，我们9:30要做礼拜，啊、哦，礼拜之前要扫大门，要扫一扫啊，扫大门，每个人都做40年，930年就分裂成两个国家了哈、哦。那第一个时期就到，那个成那个王国时期到740年，740年这边亚述就开始出来了，啊、哦，亚述出来以后才把北国灭掉。所以这段时间开始就是亚述时期啊，这段时间前面时间叫做那个王国时期啊。那这张是我有附给大家啊，每个人讲一张就有这张。这张是我用大的纸啊，按比例，这个国王做的年代通通按比例做的啊。然后拜托政治老师把它弄到电脑上面的这张啊，这张你们要看。撒母耳上下、列王记上下、历代志上下、大小先知书都可以用这张来看。这边就是先知，所有的先知都在这里。这边是北国的所有王，这边是南国所有的王。那这是做多少年，通通在这个地方哈。这张给大家参考了。那王国时期就到这里，70年啊。好，那以色列呢，就在这个时候，这个名字就出现啊。那这个时期就是我们讲的啊，扫大门，然后就分裂了哈、啊。这是扫罗版图，啊，大卫的时候更大的，所罗门呢更厉害的，啊，到这个地方来了。好，那分裂以后就变成北国、南国，啊，就是这段这个时期就是到这里啊。那这个时候呢，其实南北国这一段时间呢，埃及已经开始出来了。埃及，但是埃及圣经有记载哦，它有打到这个以色列这个地方，但是它还不是最厉害，比它更厉害是谁呢？亚述，所以亚述呢已经开始起来了。虽然亚述刚刚一开始的时候，在这个苦法战争里他打败了，但是不久又起来了啊、哦，特别是撒满以色三世。起来以后就带进来打以色列的、哦、已经开始来攻打以色列哈、哦，这个就是撒满以色列三世哈、哦。然后呢，他们这个亚述越来越大，越来越大，已经变成一个大帝国了哈、哦。从近东那个都被他统治的哈、哦，就开始亚述时代，就从740年开始，他一共128年才结束哈、哦，就这个地方开始，这个地方，啊、哦，他740年出来以后把。北国灭亡以后，他继续又到这边，结果他被巴比伦灭掉了，所以这段时间叫亚述时期哈。这个时候呢，亚述开始来打以色列，就是提格拉比列色。他来的时候呢，到已经攻到北部了，就是北，就是那个北国了哈，北国以色列哈，这个提格拉比列色三世哈，他。来打以后，第二个沙尔根的时候呢更厉害，他经过3年呢就把北国的那个首都撒玛利亚打下来了。打下来以后他就怎么样呢？就把他们的人，把北国的人把他抓过去亚述，总统亚述呢就抓一些人过来，又在这个北国地方跟他混在一起、哦、所以这些人就叫做撒玛利亚人、哦、就这个时候撒尔根二世的时候，这个撒尔根二世，他把这个啊，把这个以色列抓去，抓去安置在这个马代啊很多城的地方，然后把一些巴比伦人啊、古他人，把一些人抓来丢在以色列北国的地方啊、哦。他是一种分化的政策，把你这个北国呢丢一些人进来，让你们变成杂种的，把它分化掉啊、哦。这是亚述的做法。然后呢，再接下去呢，就是西拿基。因为北国被灭掉了，对不对？然后亚述呢，就继续要来打南国哦。那南国的时候，那时候是西西家，
那西家去求以赛亚，以赛亚跟他说没关系，所以那一次他们没有被打败哈。这是希拿基利。那时候那个西家国王呢，到现在我们去以色列会去走一条西家水道，就是他建的，上面有写那个字，所以表示这个西家是历史上真的有这个王。哦、他做了一条西家水道啊，这个我们会去走这个条水道啊。那这个时候，亚述虽然很强盛，他也来把北国灭掉，又来打南国，但是呢，在东边那边有一个巴比伦帝国又开始兴起来了啊，已经开始兴起来。他打败埃及跟亚述的联合联军啊，打败以后，他就继续要来那个攻打南国啊。那你看，这就是亚述帝国的时候，他整个控制这么大的帝国。那以色列呢，就在这个地方，所以说他在他的版图里面啊，亚述帝国的版图里面。好，接下来呢就是巴比伦时代，虽然很强盛，但是呢，他只有几年，有73年啊，有73年，就是这段时间，这段时间，啊，这段时间是他把亚述灭掉以后。他继续来打南国，把南国灭掉，就是把以色列灭掉，就是这段时间啊。那这个尼布甲一上起来以后，他不用分化政策，他用什么？他用吸纳气囊呢，把它吸过来。他怎么样吸呢？这就是尼布甲一上，他就怎么样呢？他就到耶路撒冷三次抓人啊，一次抓一些人，一次抓一些人，把他抓吸纳政策啊，把他抓人。他就这样子啊，这边是巴比伦，在这边犹大在那边，他就在这样把他人从抓来了，抓到巴比伦这边过去了哈、啊。就是他分三批来抓，那个时候呢，南国最后剩下五个王，好、啊，最后的五个王，第一个王就是约西亚，他有四个儿子，这个儿子早死，好、啊，那约西亚呢，因为埃及要去援助亚述，经过以色列。那约西亚去跟他阻挡，就被埃及国王打死了。打死以后呢，这个埃及呢就立他的儿子约亚斯起来做国王，然后把他抓去埃及，然后立，不是，约西亚死掉，他的儿子约亚斯就起来做王。但是呢，埃及把他抓去，他反而立这个国王啊，他立他的弟弟约亚敬做国王。这个就被抓去埃及，就死在埃及的、啊、那这个埃及在做国王的时候呢，就是巴比伦开始兴起来了、啊、所以巴比伦就第一次来抓人，就是这个时候、啊、就被抓去了。抓去换他的儿子约亚金起来，约亚金起来以后就投降就也被抓去了。抓去以后就换他的阿姐西底家起来做王，做完以后巴比伦又来抓人，把他抓去以后南国就灭亡。所以最后那南国的五个王就是这个约西亚跟他的三个儿子跟他的孙子四兄子，约西亚、约哈斯、约雅敬、约雅金、西底家，他名字叫得不好，我是西底家啊，就死掉了啊，就结束了。第一次就是66人来把但以理抓去了，第二次597年约雅金投降，就跟以西结、莫利改通通被带去了。第三次西底家被抓去就结束了哈，然后他们就把耶路撒冷烧掉，把东西通通带走了，南国就灭亡了。586年灭亡了哈。那这就是那最后那五个国王啊，这个被抓去，这个都被这三个都被抓去巴比伦，这是死在埃及啊。好，那巴比伦就把犹大灭掉了啊。灭掉以后，但是我们知道100年前，在被灭掉100年前，以赛亚就有预言的，预言你们会被抓去啊、哦，会被抓去巴比伦啊、哦，所以100年以后是真的应验的啊、哦。但是有一个先知耶利米跟他说，没关系，你们被抓去呢，你们70年以后就会回来了啊、哦。然后他们就被抓去了，抓去以后，这个巴比伦就只有统治73年而已啊、哦。539的时候。把波斯起来，把巴比伦灭掉，那波斯的国王就真的让以色列人回去了啊！所以被抓去70年以后呢，就真的回去了啊！这是巴比伦的时候，他的帝国这么大，
所以就在地方啊、哦。好，那接下来就是波斯，波斯就是539开始起来哈、哦，它是经过200多年啊，209年，这个巴比伦起来，586年把南国灭掉了，但他自己也没有多久就变成波斯帝国了啊、哦。好，那这个波斯就是从539一起来，一直到330年到这边被这个后面有一段黑暗时期，就在这个希腊，在这个地方哈。那这个波斯起来的时候啊，他跟那个亚述跟巴比伦的做法不一样。亚述是怎么样？把它分化，把这些人抓走，换一些别人进来，来掺杂在一起。巴比伦是抓人，抓摸抓去他家。但是呢，这个波斯不是，他用自愿回归。他就讲起来以后，因为他版图太大了，而且这些巴比伦这边奴仆抓的人这么多，他就说：“哎，你们让我回去好了，哦，就让他自愿回归，想回去的人通通可以回去了。”所以呢，哎，536年，这个所罗巴伯就带一些人回去了，啊、哦，回去建圣殿哈、哦。那为什么这个波斯会这么做呢？哈、哦，这就是古列王啊、哦，他统治的时候，这个古列王啊、哦，古列王他因为他。让那些被抓的人回去以后，结果他们后来现在哦，在那个发现，在波斯那个地方发现一个泥板，上面这个字里面有写什么，你知道吗？他写说：“愿我在各圣城安置的这个神来每天来替我祷告。”意思就是说，我让你们以色列人回去，你们建圣殿没关系，你们在圣殿为我祷告；我让你们这边回去，你们国家你也为我祷告。他就是这样子啊、哦，让人家自愿回去。然后只要你替我祷告就好了，而且让你们回去的时候还给你们钱，让你们去回去建你们圣殿啊，建你们庙，说没关系，只要你们替我祷告就好。这就是古列王的做法啊。所以呢，536年他下诏以后，你们可以回去了。所罗巴伯就带一些人回去来建造圣殿，带了50000人回去，啊，带了50000个人回去建圣殿。他们走了4个月，那时候也没有车子，也没有什么啊。走了1350公里，从巴比伦走到耶路撒冷回去4个月啊，回去以后就开始建圣殿。一建圣殿以后呢，就被人家阻挡，啊，被阻挡以后呢，他们就一直隔了什么？隔到16年后，哦，16年后呢，中间有先知一直跟他们说，你们家里自己住的那么好，圣殿都没有再建不行。然后经过16年以后，他们就去跟他申请，后来大力王就说好，可以，你们这个再建。就继续建起来哈，这是大力乌啊。好，那这一张图，这张表就是可以把这个整理起来。第一次来抓人，巴比伦606人来抓一批，但已被抓去了。597年约雅金一批被抓去了，586人灭亡了，第三批抓去了就灭亡了，圣殿就被毁了。那他们第一次回来就是536人回来，第一批回来就立根基，后来就被阻挡，阻挡以后呢，经过16年。520年就开始复工，一复工以后呢，4年就建好了，啊、哦，好，所以有人就把它算，哎，他是606年来抓人啊，对不对？啊，536年放人家回去啊，中间几年？七十年。好，那不然这样子好了，圣殿是586年被毁掉的，圣殿建好的时候516年，啊，这样几年？70年也是70年，哦，所以这个是有人在算说，哎，耶利米讲的到底有没有准啊？说你们70年会归回，哎，真的啊，606抓，啊五三就回来了，70年，啊圣殿也是一样，被毁掉以后，70年又给建好了哈、哦，这是有人这样子讲的哈、哦。好，那第一次归回以后呢，78年以后呢，就换以斯拉再带一些人回来，他只有带5000人回来，啊、哦，这次回来啊是属于复兴，啊、哦，来宣读律法啊、哦，然后第二次归回。43年以后啊，有第三次归回，是谁呢？以西米啊，以西米，他是重建城墙，他用52天就把城墙修好了。所以这一个就是跟大家整理一下，有3次被掳，3次归回，这些就是我们圣经。那么后面那些以斯拉、尼西米、以斯帖这些啊的地，就放记在这个地方啊。好。就50人就把城墙建好了，建好以后他们就一个什么告成礼拜啊、哦，结果呢就分2批，
以斯拉从这边走过来，尼西米从这边走过来，然后在这边会合，啊，这是圣经有记载啊，他们在这边有告成之礼啊，那这个就把整个通通整理在一起，就把他的古列王、大利乌王这些亚达谢西这个那个波斯国王跟发生的事情给他啊对照啊好。那波斯王建立很大的一个帝国，东边到了印度了，西边到了埃及，那边到了土耳其，很大很大，对不对？但是他后来要去打希腊的时候，他输掉了啊、哦！这个他帝国这么大啊，就、哦、到印度了啊、哦，对不对？那以色列就是这个地方。对，这几张图就是表示这几个帝国的时候，以色列都只是它里面的一小部分的省份而已，那已经不是国家了，以色列已经不是国家了哈。哦好，那后来这个希腊的马其顿的一个国王亚历山大出来了、哦、他就来打波斯、哦、就把波斯灭掉了、哦、那你们都知道亚历山大很厉害嘛、哦、他很年轻就东征西发，一直打到那个西班牙那边，到旁边以后一看是海的，他没有地方可以打了，他就在那边哭了、哦、后来就死掉了。死掉以后，他就放在棺材的时候，他叫人家把那个挖两个洞，手伸出来外面，来空空去空空啊、哦，就是亚历山大啊。亚历山大一起来以后呢，就变成一个希腊帝国啊、哦，希腊时代，他一共267年，虽然他很早就死掉，但是死掉以后呢，就换了四个属下啊、哦，就是把那个亚历山大建立一个很大的一个帝国以后呢，一个亚历山大。他死掉，他这个是他的长征，一直打，一直打，打到这边来，他的路线啊，然后他的版图啊，他死掉了以后呢，这希腊就被分四个等份啊，四个等份呢，一个最主要是一个埃及，一个是叙利亚，一个是马其顿，一个是小亚细亚，这都是分四个，最重要的是两个，一个埃及，一个是叙利亚。你想想看，以色列在这边，叙利亚在上面。埃及在下面，所以这个叙利亚跟埃及每次要打仗都要经过什么地方？都要经过以色列，所以两个怕来怕去都英国一直经过以色列，以色列就在那当霸边哈。就是第一个开始是埃及打过来的，是埃及在统治，哦，在统治那个圣地，这个就是四个啊，就是叙利亚，就是埃及哈，啊，这边还有两个比较小的，就不管它了哈。好。那接着呢？哎，这个埃及那时候来统治的时候很重要哦。那时候有一个国王波利买二世呢，他对这个旧约圣经有兴趣，所以他要叫人家翻译，把它翻译70世译本。他叫72个人来翻译一本圣经，叫70世译本，就是这个时候完成的啊。但是这个埃及呢，过不久又把叙利亚抢起来了，所以往返叙利亚把埃及赶走了，但是战场又是在以色列啊，他就把它夺过去了。那时候叫做安提阿古大帝，就是这个啊，这是那个多利买，这是埃及的，这是叙利亚的啊。那在接他的这个后面，这安提阿古的后面有一个叫做安提阿古四世，叫做伊比芬尼，这个人很残暴，而且呢对以色列非常的印象不好，因为有一次他就是我不是刚刚不是讲叙利亚跟埃及要打来打去，要都要经过埃及，对不对？经过以色列，他经过以色列的时候，以色列人没有给他好脸色，所以他去打埃及，打完胜利了回来，好，这些以色列就可以修理了啊。那怎么修理呢？他就开始禁止里面所有的宗教礼，割礼啊，什么安息日，通给你，你如果守割礼什么，就把你处死，而且呢。你们知道他们在献祭的时候是绝对不能用猪的，对不对？然后他就故意在那个圣殿上面给你献猪，哦，用猪给你献祭这样子，啊、哦，这个伊比芬尼，所以他这样子搞了以后呢，这个就是伊比芬尼啊、哦。他这样子之后，后来有个祭司就很不爽，哦，后来他们就一样用猪去献祭的时候，他派人部下拿猪去献祭嘛，对不对？这个祭司马他提亚。就把那些人通杀掉，哦，杀掉以后呢，就开始反叛起来了，而且叛变了啊！叛变的时候呢，这个他的马大铁就顶一线跟那些对抗，那他死掉了，他的儿子马加比跟着起来，
这个祭司有四，好像我记得是四个还是五个儿子，大家都用嘞，每一个人都抢哈、哦。那这个马加比第一个先抢啊、哦，就跟他对抗。那后来他就真的独立了，战胜了啊、哦，就独立了。所以有人认为他是犹大有第二个王朝啊、哦，那他是属于哈斯摩尼族的，所以那个王朝呢，就叫做哈斯摩尼王朝。或者叫做马加比王朝，这以后你有听到这个名字就知道，就是这个时候啊，就是因为伊底芬尼欺负他们，所以他们起来叛变，就马加比王朝啊，这就是马加比的家族，他的当时的版图这么大，啊，他从这边开始一直大，一直扩大，一直扩到这么大的哦，然后呢，后来这个里面就不和了，啊，内部不和以后呢，就开始日益衰落，那到。主前63年，换那个罗马帝国就派庞贝将军就把他灭掉了啊，把这个马加比王朝就灭掉了啊。这个是庞贝将军，这个是希腊帝国的时候是只有这样子啊。接下来已经开始进入罗马时代了，就是主前63年，庞贝将军来又把他们灭掉以后，就开始罗马时期，一共700多年啊。那因为罗马时期呢，它的首都有两个，一个是在罗马，一个是在拜占庭，所以我们把它分成两个时期，一个是罗马时期，一个是拜占庭时期啊、哦。那罗马时期开始的时候呢，他派人家，他派一个总督来哈、哦，叫做安提帕特啊、哦。然后后来这个安提帕特死掉以后呢，他的儿子大希律就起来做王了。这个大家圣经就知道了哈、哦，圣经里面提到这个大希律，就是这个时候。那他这个时候呢，大希律这个时候就是耶稣诞生的时候。就在这个地方啊、哦，那这个大希律呢，把圣殿重建，所以很重要的，他把这个圣殿山跟圣殿呢、啊，他为了讨好犹太人，建的，把那圣殿扩大的很大，就是大希律啊，好像做了60几年，建了60几年才建好的啊、哦。那后来他就死掉了，死掉以后就把那个他的分封地分成三个儿子。那这几个名字我们在圣经都新约都看得到、哦、就是亚基亚啦、西亚尼巴，这些就是这是圣经新约四福音那段，就是在这个时候这个时代啊、哦。那这个亚基亚呢管理不好，所以罗马就把它换掉，就派巡抚来。巡抚里面有很出名的叫什么比拉多，就是这样子来的啊、哦。因为他做的不好，所以罗马就换掉，换巡抚，有好几代啊，里面有一个就是比拉多这个。比拉多啊，那比拉多这个人到底有没有真的存在？你们到该撒利亚的时候，你们会发现有一个石碑啊，这个石碑，这石碑上面呢，这是1960年发现的。这石碑上面刻有什么？巡抚比拉多，所以比拉多是真正的人啊，真正历史上存在的人啊。好，那到主后66年，就犹太人就叛变，又叛变，叛变以后，罗马就派。那个维斯帕森跟提多将军来哈，先派这个，后来再派这个。那个提多将军来的时候，就把什么就开始把一直灭掉哈，把耶路撒冷灭掉。然后呢，这些犹太人跑到马萨大，这个马萨大就这次会带大家去那个耶路撒冷里面，这行程有已经不排这个行程，他认为马萨大跟圣经没关系。但是我认为跟以色列历史有关系，所以我把它排进去了、哦、我们会去马萨大，因为他们耶路撒冷主后七年被灭掉以后，这里就跑去马萨大，就在那边一直跟罗马军反叛、哦、那最后呢，到最后这个罗马军打了3年打不上去哦，后来他们就开始堆土堆，因为他在比较高的地方，他就堆土堆，一直堆一个斜坡后就攻上去了。光那个前一天晚上，967个人犹太人集体自杀，他们就抽签抽了10个人，这个10个人就把全部人，他们都躺在，大家都躺好，就一个一个从井子把它戳下去，这样的，全部都杀掉以后，这个10个人再抽签抽一个，那个人把那9个杀掉，自己再自杀，所以他们罗马一进去就围了3年哦，就一进去什么一个人都没有抵抗，因为他们宁愿不让罗马人侮辱他们，所以今天这个马萨大这个地方呢，就变成由以色列新兵要入伍的时候要向他们宣誓，
玛莎拉永远不在城楼，这里宣誓的地方哈，就是玛莎拉在这个地方，这个，你看他们进来这个地方，所以弄完倒不上去，他们就堆土堆堆堆堆堆到这样子，斜坡又从斜坡攻上去了啊，结果六七五就自杀了哈。好，那个提多把他攻下去以后呢，虽然耶路撒冷不见了，但是他们还是他们心中的圣城啊。那到1320年的时候，罗马的一个皇帝哈德良啊，他要禁止犹太人做宗教活动，所以有一个人起来叛变，叫做巴科巴，他叛变3年就被灭掉了啊。这是哈德良，这个是那个巴科巴叛变那个图啊，他就被灭掉了。然后呢，这哈德良把他平定以后呢，他就把耶路撒冷改名字，改掉艾利亚啊亚比多雷，然后呢就限制他们去，限制犹太人去那个地方，而且又把那个整个地方改成巴勒斯坦，所以那个地方从此被叫做巴勒斯坦，就从这边来的啊。一直到1948年，以色列复国以后才在改以色列的啊。那哈德良呢，这个人呢，他因为很气这个基督教，所以就把那种很多地方，很多那个很重要的地方啊，耶稣的坟墓地方啊，伯利恒啊，耶稣出生的地方啊，甚至就把它盖神庙，把它盖了很多来把它羞辱他啊。但是没有想到啊，那以色列就走了啊。但是没有想到呢，或再过几年，再过200-300年以后，哎，基斯坦丁出来了。结果这个基斯坦丁出来，他是把基督教立为国教啊，立为国教以后，他就去找啊，找那些哎以前耶稣诞生的地方在什么地方？哎，上面有些神庙，就知道啊，这个就是了，哦。所以当初哈德良所建的那些神庙呢，就刚好把很多基督教重要的地点给它做记号，哦。他就把它神庙弄掉以后，就改成教堂。所以现在去的时候，你们到一个教堂一个教堂，其实都是以前被定位的地方哈，哦。那这个君士坦丁就把那个首都从罗马移到那个君士坦丁堡啊。哦，这就是君士坦丁大帝哈，他就把一些很重要的地方就给他建教堂啊，所以现在很多人去都可以去教堂的哈。那时候也有人来跟他们打仗嘛，所以有一些教堂其实是破坏的，但是后来有人在重建哈。就是罗马帝国的时候啊，所以有这些小小的地方，这个历史通通是罗马帝国，这样蛮大，条条大路通罗马哈。好。后来要进入回教时期啊，400多年，因为里面那个拜占庭呢，他顾不了那么大的啊，所以他就差不多就放弃了，放弃以色列这个地方的啊。那时候穆罕默德出来了，他的回教就是伊斯兰教出来了啊，他就派那个军队来打那个圣地啊，结果这个圣地在雅穆尔之战里啊就被回教徒拿去了啊，被拿去以后呢，回教徒虽然攻陷耶路撒冷啊，跟他们。有犹太人有时候打仗，有时候好，有时候打仗，有时候好，就隔一段时间啊，很长一段时间啊。这一段时间呢，这个人就在里面建了2个很大的清真寺，就是我们现在去看的金顶银顶，就是这个时候建的啊。这个地方，金顶银顶啊，金顶就是那时候建的啊。那后来呢，1071年的时候，这塞尔柱人占住耶路撒冷以后，他禁止基督徒去。所以呢，教皇很生气，这乌尔班二世呢就下令十字军东征，就是这个时候东征，因为他们不让基督徒去那地方朝圣啊，这个就是那个乌尔班二世哈，就是十字军东征，啊，十字军东征打了100多年，啊，100多年，那他们这个1099年这个第一个坦克队的第一个领导的啊就出去了，去以后就。把那个回教徒杀了很多人哈，所以从此呢，回教跟基督教就势不两立哈。这个你看，姓坦的哈，带领这些去十字军东征。啊，后来呢，这个鲍德温一世呢，又在那边把圣殿管理得很好，然后呢，做了很多的教堂啊、城堡啊、盖萨利亚啊，这些都是那时候弄的圣诞教堂啊什么哈。那接下去呢？这个资金在地方那个地方，有人就进去打他们呐、啊。反正他们也是很多很多个人都不懂，一直打针呐、啊，一直打到以后呢，就被人沙丁过来
从埃及那边哦，撒拉利起来以后，埃及也再打过来了。那不久呢，这个撒拉利就大胜十字军，哎，结果呢又变成撒拉利在管的哈、哦，这个就是撒拉利，就是埃及来的哈、哦。然后呢，在一隔了没几年，这个1251年呢，这个、马穆鲁克把这个撒拉利推翻，推翻以后呢，就变成换马穆鲁克时代了哈、哦，就马穆鲁克时代，这个时代有200多年。这个马穆鲁克是什么东西呢？马穆鲁克就是奴隶，奴隶的意思。那时候呢，他们这些回教徒去打战，打赢的时候就把人抓回来，奴隶，或者是买很多奴隶。那这些奴隶呢，组织起来以后就是马穆鲁克。哦，那这个马穆鲁克他们就利用金钱，很多人嘛，利用钱慢慢的控制，控制以后变成强大的，就统治了两百多年。啊、哦，就是马穆鲁克哈、哦，那他们就把里面的石金通铲除掉了，啊、哦，铲除掉了，那他们要自己好像没有办法管理吧？说阿伯利什么时候欧洲要回来的，通回来好了啦，就让那个犹太人可以回来。那时候呢，犹太人在欧洲被逼迫啊，就很多人就回来了，很多人就这个机会就回来了哈、哦。然后呢，其实那个时候在回来的时候，有一个那个土耳其，就奥斯曼。这个帝国啊，这奥斯曼呢，这个土耳其，他一直他把攻陷君士坦丁以后，他把它改成伊斯坦堡，然后他一直想要过来圣地这边哦，所以这谢里王一世呢，把马穆鲁克打败以后呢，就把以色列、埃及通通归于奥斯曼帝国了，就是土耳其啊，这就是谢里王一世啊。那接下去啊，后面有一个苏利曼一世更厉害，他就。把这个奥斯曼帝国称为欧亚非三大帝国，那时候耶路撒冷的城墙就是他建的。我们现在去看那个城墙，就是他建的，就是苏利曼一世的建的啊。这个苏利曼一世，但是苏利曼死了以后呢，哇，这奥斯曼就开始一直没落了哈、啊。没落以后呢，这个圣地呢就没有人要管了哈、啊。那因为经济情况也不好啦，很多人就迁走了啦。但是呢，很多基督徒还是回来啊，犹太人还是回来啊。那这个土耳其呢？这奥斯曼帝国，这土耳其，因为它压错了边的，第一次世界大战压德国，哦，结果呢，他的这个联军战胜，哦，所以呢，奥斯曼就瓦解了。瓦解以后呢，这个圣地他就没有办法了，就托给英国去管，啊、哦，就是英国来托管啊、哦。那这个时候很重要，有一个人在1896年，他叫做赫兹尔，赫兹尔。他看到他们的犹太人的同胞被残杀、哦、被残害，有一个在平民他是记者嘛，在记事那个报社里面，他的同胞是以色列人，另外一个他的同伴是法国人，结果发生一件事情的时候，这个法国人没事，他的以色列有事，所以他很生气，他就开始呢鼓吹要复国，他就写了一个小册叫犹太国，然后他就开始推行西安主义，就是要回去复国啊、哦！这个，所以现在他们把它称之为那个教父，哎、欸，国父哦，或者是他们国父啊、哦。那接下来他们就把这个托给英国托管啊，用英国托管了31年啊、哦。这个奥斯曼因为他不想管了嘛，就给英国。好，英国一接受以后呢，马上宣布11月2号，1911年11月2号宣布那个国父宣言，就是说。大英帝国帮助犹太人在巴勒斯坦建立自己的国家，他为什么宣布这个？因为他们在打战的时候，他们因为败给德国，所以这个英国就去找一个犹太人，你帮助我，一个化学家，他就给他换炸弹，炸弹又就打败德国了，所以他就跟犹太人说：“那你想要什么东西？哦，那个人想一想说，那你让我犹太人回去复国好了。”啊，他既然讲说，因为犹太人有功于英国嘛，哈，啊，他又开口问人家要什么，人家说要回去，英国大概讲反正这个跟我没什么关系吧，他就宣布了，大英帝国会帮助你回去巴勒斯坦建国。但是后来呢，哎，这个巴勒斯坦也不好搞，对不对？后来用英国就说，啊，这样子好了，你们去那个非洲那边乌干达有块地，你们回去那边好了啦。但是这以色列复国的人他不要。他们说我们要什么？要去巴勒斯坦复国，所以他们后来就
这个故事到以色列复活又会再跟他讲详细啊，反正就是这个时候啊。然后第四章以后呢，很多反犹太人哦，特别是你们知道希特勒嘛啊，他在那边就杀了600万人哦，所以大家很多人要赶快回去，一直逃逃逃就逃回来了啊。那逃到那边以后，到巴勒斯坦里面，但是这些阿拉伯联军啊，这些叙利亚、伊拉克、埃及，他们不想他们让他们在那边，所以要赶他们出去啊。但是那个以色列一直进来，一直进来啊。后来联合国、英国都没办法。哦，就一直搜寻，一直搜寻，但是还是搜寻失败。甚至英国的一个那个总部，一个饭店哦，也被炸掉了。哦，那一直到最后没办法，到1948年呢，他们就英国就退出去了，不管了。哦，那胜利就变成无政府状态，然后他们就复国了。为什么？他们1948年，他们反正英国跑掉了嘛，对不对？那他们自己以色列就宣布了，1948年。5月14日下午4点钟宣布以色列独立。5分钟以后呢，旁边叙利亚、黎巴嫩、约旦、埃及、伊拉克全部联合，那个整个阿拉伯然后联合开始跟他宣战。好，哦，那接下去呢就是中东战争。好，哦，中东战争以后会讲啊。好，那这个独立战争以后呢，他剩下他就打了很多战以后，最后剩下什么地方呢？这个图比较清楚啊。他们现在，这是现在的图啊，这个，以色列呢，这边是黎巴嫩，这个叙利亚，这个戈兰高地，这个是西岸，这个是加沙走廊。以色列这一块黄色的是他们的，这一个加沙走廊西岸跟戈兰高地不是他们的，所以他们现在有这么大。那这些人是谁呢？巴勒斯坦人。那巴勒斯坦人呢，他们就去组织一个巴勒斯坦解放军。啊，哦，这个苏利加就在1964年组织一个PLO巴勒斯坦解放军，专门在对抗以色列。这些人是谁呢？就是非利士人的后代。啊，哦，所以圣经在四世纪的时候不是讲吗？你们这些非利士人，你们不赶走他们吗？将来他们会在你的这个肋旁一直给你瞄一个人刺哈，哦，就是现在。到现在，巴勒斯坦还一直跟啊，哦，这是巴勒斯坦解放军，所以到现在为止还在以巴冲突。就是这个以色列历史，我就讲到这边。那他以色列复国这一部分，我们用一节专门来讲以色列怎么复国。好，12点结束。